各位好，欢迎收看由中国新华电视香港台为您打造的全新栏目《香港传真》。首先，我们来浏览一组港府要闻。香港特区政府行政长官梁振英表示，所有对政改问题持不同意见的市民应依法办事，不应持续以违法方式表达诉求。要解决香港目前面对的问题呢，都是要回复到我们的法治上面，整个香港社会包括特区政府呢，都要根据基本法和人大常委会的相关决定呢，来到做好我们普选工作。中央已经多番讲过，基本法的里面规定那个提名委员会提名呢，是提名委员会的提名权力是一个专有的权力来的，因此呢公民提名呢是不符合基本法的。在这方面呢，香港的法律界呢亦都是认同这个观点的。至於人大常委會8月31日嗰個決定咧，中央亦都多番講過，佢哋係唔會撤回嘅。梁振英在出席行政會議前談到，基本法清楚說明，香港的選舉制度需要社會均衡參與，不能向任何一個界別或階層傾斜。我講嘅範圍咧係均衡參與同埋有廣泛代表性，呢個係基本法嘅要求嚟嘅。意思就係話咧，每一個界別都需要我哋重視。我哋唔應該咧，因為嗰個界別或者階層佢嘅人數多少，或者佢嘅經濟貢獻咧，而有乜嘢傾斜啊，重視或者係不重視。香港特區政府行政長官梁振英認為，滬港通將對國家和香港的經濟金融發展發揮重要作用，他希望滬港通能盡早開通。滬港通係好事嚟嘅，我過去咧都一直向中央大力爭取，滬港通對香港經濟發展的作用啊，對國家金融事業發展的作用咧，中央都係十分支持嘅，亦都係十分重視嘅。滬港通現在仲未能開通，我本人咧會繼續做好各個方面的工作，希望能夠在大家的支持和配合底下呢，能夠讓兩地的股票市場根據滬港通的設計呢，能夠盡早開通。這個工作呢會繼續大力去做。香港特区政府政务司司长林郑月娥在出席香港青少年活动时称，特区政府致力为青少年提供学习、培训和发展机会，协助青年人筹划未来升学和就业的方向。下一代的成长直接影响社会的未来发展，培育青少年是本届政府的施政重点，亦都是行政长官在2014年施政报告的主题之一。政府致力从教育、就業同埋全人發展三方面培育青少年。政府透過加強教育局升學輔導小組嘅人手，向公營學校發放額外經常津貼，以及增撥資源俾非政府機構同學校合作等，加強學校嘅生涯規劃教育元素，積極協助青年人籌劃未來升學同埋就業嘅路向。同時，政府亦鼓勵更多工商機構參與商校合作計劃，從而幫助同學們認識不同的工種，建立正確的工作態度，以便他們適應經濟和社會的轉變，達至全人發展的目標。香港特區政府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蘇錦良表示，成立創新及科技局是業界共識，他希望能夠盡快完成所有程序，以推動香港經濟發展。今日咧好高興啦，我哋喺度議員就通過咗一個決議案咧，係科技局嘅成立。咁下一步我哋工作咧就會去財委會去申請撥款啦。今日嚟呢一個步驟咧，之前咧我哋都係喺多個嘅委員會裏邊已經係介紹好仔細介紹咧嚟緊我哋嘅創新及科技局嘅工作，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花咗好長嘅時間先嚟到今日呢一個嘅階段嘅。我哋希望咧盡快完成曬所有嘅階段，
係即係財委會裏面撥款。創新及科技局咧已經有業界裏邊有共識嘅，亦都大家睇到咧，今日咧都係議員都係支持係成立呢一個創新嘅科技局嘅。咁希望咧呢啲嘅工作咧，大家都能夠配合咧，盡早完成。10月25日，香港發生新聞記者遇襲事件，香港警方經過調查已拘捕相關涉案人員。警方高度關注有關嘅事件，除咗強烈譴責有關嘅暴力行為之外，我哋已在昨日拘捕了一名61岁性騷的男子，涉嫌觸犯襲擊致造成實際身體傷害、刑事毀壞及普通襲擊罪。案件咧，而家係正由西九龍總區重案組跟進，我哋唔排除有進一步拘捕行動嘅可能性。香港警方重申，警察执法将会不偏不倚，并呼吁市民在表达诉求时一定要保持和平理性，不要使用任何暴力。任何人士纵然有不同的诉求，任何不满，绝不能够诉诸暴力。警方是绝不会容忍，绝不会纵容任何的暴力事件。香港作为国际金融中心，在促进经济发展的同时，一直注重软实力建设。无论是政府职能部门还是民间团体，都在利民惠民方面发挥创新，从细节入手，在经济、文化、科技等各个领域做出了不少努力。接下来我们与您一起见识香港，了解这些创新故事，体验多彩生活。由香港特区政府康乐及文化事务署与国立俄罗斯黄村博物馆合办的黄村瑰宝俄罗斯宫廷文物展近日在香港历史博物馆开幕，展出了200件不同朝代的文物，其中包括1856年特别为俄罗斯皇帝亚历山大二世加冕制作的马车，车身以铜镀金，座椅为红色丝绒，尽显皇室气派。马车上的双头鹰是俄罗斯皇室的标志，为了在不同角度都可以看到双头鹰，其实做了3个头才有立体的效果。拉动马车的6匹马，每匹都有一套用丝绒镶金线制造的马具，共85件。这辆马车连马具是皇室最高地位的人才可使用，上一次使用是100年前，俄罗斯最后一位皇帝尼古拉二世参加王朝300周年典礼时用过，其后部分马具一直收藏，从未离开俄罗斯。这次全套展示是100年后的第一次。由于马车体积庞大，需要特别制作储存箱与平台一起空运到香港。即系点样运送呢？我哋两边嘅馆长咧都即系有好多交流啦，最后尾决定咧成架马车咁样运过嚟。佢体积咁庞大咧，而且系咁重要咧。咁所以咧，運送佢嘅箱啦，同埋運送嘅方法咧，都要計算得好好咯。我就要用一啲係好高嘅吊臂咧，就將成個馬車咧，由我哋嘅低層嘅廣場咧，就吊到高層嘅廣場，再送入嚟博物館嘅大堂。所以成個過程咧，就大家兩邊嘅館長們咧，都用咗好多好多時間同埋心思咧去計算。據了解。黄村瑰宝俄罗斯宫廷文物展筹备经费预算达到1700万港币，展览将持续到2015年3月16号。被黄村博物馆视为镇馆之宝的花瓶绝对不能错过。这花瓶在广东制造，是1909年中国末代皇帝溥仪送给俄罗斯末代皇帝尼古拉二世的礼物，所以特别有历史意义。此外，展览还展出多件俄罗斯皇室服装，例如这套有100多年历史、属于女皇叶卡捷琳娜二世的军服裙。另外，还有法国皇帝拿破仑送给俄罗斯皇帝亚历山大一世出行外游时用的武器套装。其实，俄罗斯嗰个君主佢對藝術咧，其實係好有好高嘅情操，所以咧，你見到啲畫係好靚啦，嗰啲手工藝品咧係好精美，俄羅斯音樂都係好令人欣賞啦。咁我哋會將俄羅斯嘅文化同埋歷史咧，係用唔同嘅方式喺個展覽嗰個介紹俾觀眾嘅。咁我係希望咧，佢睇完呢個展覽之後咧，就深入啲係認識俄羅斯。
香港已故雕刻家唐景森毕生热爱艺术，他以敏锐的触觉为木雕注入生命气息，令作品散发诱人的魔力。香港艺术馆精选唐景森23组木雕作品，回顾他一生的成就，向这位前辈艺术家致敬。有人问过他，素描是你其实素描紧啲乜咧？你系素描紧个造型，定系素描紧啲肌肉，定系啲骨骼？咁佢就话，其实佢系素描紧生命咯。你正眼望住佢嘅话，你几乎可以感觉到佢系有起伏，好似自己会呼吸咁样。咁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哋將呢個展覽咧叫做誘惑觸覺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佢嘅木雕咧好多時候有一種魔力啊，令人覺得好似好想摸，因為好似充滿生命力，突破咗一塊木頭佢自己本身俾你嗰個固定嘅感覺嚇，佢唔係一件死物。唐景森對作品要求嚴謹，他以真人做模特，畫速寫或拍下幻燈片後才做木雕。就好似呢件倒立咧，佢真係要求模特兒。真人就倒立咁嚟俾佢做一個即係速寫，咁佢聽佢講咧，就第一個模特兒咧，佢係去用開嘅，但係咧就做唔到倒立，咁佢就中途要換人咯。咁就即使換咗人咧，嗰個模特兒咧都係倒立一陣咧，就已經攰得滯，要唞一唞啦。大家傾下偈，飲杯茶啊咁樣咧，佢就覺得咁樣會令件作品咧就更加有人嘅感覺啊。以翅膀為主題的作品，反映唐景森內心的一份希冀。翅膀代表很多時候可能代表一種自由，代表一種擺脫一些束縛，可能我們都會想是否藝術家自己心目中都有一些這樣的希冀呢，或者我們大家見到這些作品都會勾起我們心目中有一種希冀，是不是好像很想即飛出某一個框框這樣。它有一些很快而準的刀工，如果稍微對於即係雕塑本身嗰個技巧有個嘗試嘅朋友都會知道咧，你要做到呢啲刀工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如果你錯咗某一個步驟咧，你就成件就廢咗噶咯喎。咁因此你會睇到佢嗰個技巧嘅高超啦。除了大型雕塑，還有這件貼心的小作品，是唐景森遺孀唐兆慧儀女士的收藏。有個晚上。唐太太正为第二天出席宴会时佩戴什么事物而头疼，唐先生静静鸡在隔离望住佢咧，跟住同佢讲：你唔使担心，你去瞓觉啦，听日就会有一件礼物噶啦。咁样，原来唐先生咧就跟住自己走咗入去工作室，就静静鸡做咗一件颈链俾阿唐太啊，咁就系呢一件啦。咁佢唐太第二日咧就好高兴，戴住呢件即系当时令到佢全场瞩目嘅一件首饰吓去出现，所以可以话佢里边满载咗即系个艺术家对于佢自己即系太太嘅感情咯。唐景森从小体弱多病，行动不便，但没有阻拦他对艺术的追求和探索。1974年，他与友人共同创立了香港视觉艺术协会。2008年，获香港艺术发展局颁发最佳艺术家奖。无论艺术家亦或系佢嘅家人咧，其实都唔希望咧，我哋其他人咧去好强调佢身体残障，因为佢自己本身唔系咁样睇人生，佢亦都唔觉得咧一个人譬如伤残就应该加分。啊！即係佢做咗件雕塑，人點解？哇！因為你傷殘，所以做得好好咁樣。睇到藝術背後，你見到有一啲卓越嘅作品，其實佢背後一個卓越嘅生命。感謝您收看本期《香港傳真》，想了解更多節目內容，可以通過網絡及社交媒體搜索《香港傳真》。您也可以在微信平台搜索 CNCHKTV 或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关注我们的公共账号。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